干活2个月，休10个月的生活，你喜欢吗？一年一度的春耕又快开始了。春耕之前，先把地里的这些苞米杆子收拾干净。我们这儿5、1开始种地，10月1秋收，6、7、8、9月份不用干活了。到了冬天，我们这儿零下30度，也不用干活，就在家猫冬半年。上午啊，先搂这些，回家吃饭了，一天搂点就行了。妈呀，做啥好吃的呢？做荞麦面粉的饺子。这就是荞麦面啊？是荞麦面，老好吃了。酸菜猪肉馅的大蒸饺，嘎嘎香啊！和面时候，1碗荞麦面，1碗白面，这样去和面。笑一笑就灿烂，唱一支歌就舒展，收集一点一滴小美满，都是幸福的花样。没道理的开朗，打扮平凡的日常，找到自己最合身的衣裳，只要自己够喜欢。饺子好了。好吃吗，妈？好吃，比白面好吃。你这荞麦馅饺子怎么样，三舅？好吃，比白面的好吃。白面的没什么太好的味道，这个有点还挺筋道的。我吃挺好吃啊。轻轻的